大家好，今天给咱们讲一下矢量工具。首先，咱们打开 A 页，新建个合成，合成的宽高设置1280乘一个720，帧速率这个地方一定要限制25帧啊，然后点击确定。首先，咱们形状工具的快捷键是 Q 键，也就是咱们钢笔前面的这个图标，矩形图标。咱们选择矩形工具，在这个地方画一下，按住鼠标左键进行拖动，是不是就可以画出来一个矩形 ？Ctrl+Alt+Home 键就可以让咱的这个中心点进行一个居中。咱们在画这个矩形工具的时候，你可以按住 Shift 键，它就是画一个正的，是不是画一个正方形？Ctrl+Alt+Home 键，这是一个正的正方形。如果咱们在画的时候按住 Ctrl 键，大家看一下，我现在把中心点是不是放到这个地方？我按住 Ctrl 键，咱们首先画一下，然后再按住 Ctrl 键，大家会发现它是不是从中心点往外进行一个扩散？按住 Ctrl 键的同时，如果咱们再按住 Shift 键，它就是等比例的进行一个长宽是不是正的，等比例的往外一个缩放。这是咱们按住 Shift 跟 Ctrl 键。咱们在画的时候，画之前，如果我按住 Alt 键，然后再进行画，这时候画出来一个矩形是没有填充的，没有任何填充，这时候就方便咱们进行对它一个范围进行选择。松开 Alt 键，填充显示。咱们再看一下它这个形状图层，它有3个属性，一个是填充描边，还有一个是否勾选贝塞尔。咱们先看一下填充，点击填充这2个文字，咱们看一下里边会有无填充，无填充咱们点击一下，是不是就没有填充嘛？第二个是纯色，纯色咱们可以更改它的颜色，也就是一种颜色。第二种是渐变，线性，线性也就是咱们线性渐变嘛，渐变你可以无限的添加一些颜色进行一个渐变就可以了。第四个颜色就是镜像渐变，可以镜像从中间往外扩散的。底下咱们还可以调整它的一个不透明度，看可以调它的不透明度，然后点击确定。后边就是咱们选择颜色值的地方，你看选择这个，咱们可以换一个颜色，选择底下这个也可以换颜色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地方咱们选一个纯色的话，是不是纯白色？你可以在这个地方也可以换它颜色，这是它一个填充。再一个就是描边，默认描边是5，咱们可以让它默认是不是没有。第二个就是纯色，纯色的时候咱们看一下，看这时候是不是纯色？纯色咱们后边有一个数值，也就是像素，咱们可以调它的一个描边的一个宽度。后边也是有个渐变，你可以设置它的描边的一个渐变色，咱们在颜色框这个地方可以调它的，选中这个框，是不是更改底下的颜色？是不是就行？这样是不是就行更改了？这就是它的渐变，咱们可以选择这边，我再换一个渐变，这样是不是就是一个描边的一个渐变？底下描边还有一个镜像，镜像是从中间往两边进行四周进行扩散，咱们可以直接双击这个，我可以拉，对不对？可以随便拉，因为咱们的描边色咱们改一个2个颜色相差比较大的，看这时候大家有没有看到我是不是中间是蓝色，边上我把这个中间看，这就是咱们的一个描边的一个，咱们描边里边也可以添加它一个不透明度，看也可以给描边添加不透明度。再后边的一个属性就是咱们的一个是否勾选贝塞尔曲线。我选择咱们矩形工具以后，它这个地方会选择你是否勾选贝塞尔曲线。我先不勾选进行画一个矩形，
然后描边我先给它取消掉，因为方便咱们观看啊。Ctrl+Alt Home 键。这个地方我是不是没有勾选贝塞尔曲线？我在空白地方再画一个矩形。这个矩形在画之前，我先勾选贝塞尔曲线，画了一个大的矩形。这两个矩形从表面上看是不是没有任何的区别，只有大小的一个区别吗？咱们观看图层，首先左边这个小的没有勾选贝塞尔，咱们打开内容底下是不是有个矩形？再继续打开。这里边就会出现一个矩形的路径、渐变、描边、填充和变形。上面咱们看一下，是不是也有一个矩形？底下再打开，它这个地方唯一的一个区别是，这个地方的矩形路径是不是就改成路径了，就没有咱们矩形这个名称了？然后咱们继续打开。打开以后，大家会发现。原来的矩形路径底下有的属性大小、位置、圆度，在咱们这个路径勾选贝塞尔曲线以后，它是不是就只变成了一个变成了一个路径？只有这一个路径了。咱们在更改这个路径的时候，只能更改这一个路径，给它键关键帧进行更改。这是咱们形状勾选贝塞尔曲线与不勾选贝塞尔曲线的一个区别。在底下咱们是圆角矩形，圆角矩形的属性也是这三个：描边、填充、描边和贝塞尔曲线。咱们这个圆角矩形，咱看一下，在这个属性里边，既然是圆角矩形，咱们首先这个圆角是不是得进行可编辑？咱们打开圆角矩形，是不是有个矩形路径？继续打开，这里边有个圆度，咱们往小来放，是不是就可以放到为0？大家看一下，它是不是就变成了个矩形？如果咱们把这个圆角度增大，是不是就变成了圆角矩形？圆角矩形跟矩形可以相互的一个切换。下边就是咱椭圆，椭圆也是一样的。借助咱们的3大键 Shift 键，按住 Shift 键画一个正圆，按 Shift 键同时按住 Ctrl 键，是不是从中心往4轴进行等比例的一个缩放？按住 Alt 键进行画，是不是没有填充的？画的这个选区没有填充，松开 Alt 键填充增加。这是咱们的一个椭圆工具，再下边就是咱的一个多边形工具。我这个地方按住 Shift 键画一个正的多边形 ，Ctrl 键，然后把这个中心点进行居中。既然是多边形，咱不可能只有5个边，咱们打开属性看一下，多边形路径里边是不是有个点？这个点它默认是5个，也就是5边形，咱们可以更改。你看你在更改的时候，是不是最少只能更改3？最少只能是3。咱们最大是不是可以无限的增大？但是你在大到一定程度以后，它是不是就成了一个正圆？这就是咱们的一个多边形工具。然后下边就是咱们的星形工具。这个星形工具的使用法，按住 Shift 画一个正的星形 ，Ctrl+Alt Home 键。让这个中心点进行居中，中心点居中以后，咱们点开它的一个属性，这个地方同样也是有一个点，咱们可以星形工具也可以变成三角形，对不对？它最低是3个点，然后你也可以无限的增大。这个无限的增大以后，它不会变成一个圆，它是不是有好多顶点？这个地方会有好多尖儿。这种形状，这个地方你可以更改它的一个圆角度，看更改这些胶的一个圆角度，也可以更改它的内部圆度，看内部圆度也就是里边这个圆度。同样的，也可以更改它的一些半径，是不是内部半径、外部半径？咱们更改一下内部半径，是不是可以这样？也可以旋转嘛？看。
可以旋转。这就是咱们的星形工具。下面咱们讲一下钢笔工具。钢笔工具，点一下钢笔，直接然后点击，再点击，按住鼠标左键不放的情况下，可以拖动出2个杠杆。如果按住 Alt 键进行双击，2个杠杆进行消失，再次进行拖动，你看按住 Alt 键，再次进行拖动的时候，是不是咱们这个2个杠杆进行显示？再一个就是咱们再点一下，如果按住 Alt 键出现单边杠杆，是不是一边的杠杆？按住 Alt 键可以对单边杠杆进行调整，看。可以调成这边，我是不是也可以调成另外的一个边，也可以调成这边。按住 Alt 键可以调成单边的一个杠杆。咱们这时候把这个路径进行闭合，在闭合路径上，钢笔工具放到这个线条上以后，咱们可以增加新的锚点。鼠标放在单个锚点上，可以移动锚点。可以对这个锚点进行移动，放在上面增加，按住 Ctrl 键是不是减少？按住 Ctrl 键减少，按住 Ctrl 键减少。如果再点击一下，是不是增加？增加好以后，放成箭头以后，咱们可以移动。这就是钢笔工具的一个使用。再下面就是咱们一个文本工具。文本工具顾名思义，也就是输入文本的。咱们首先点击文本工具，按住鼠标左键长按，可以出来横排文字工具和竖排文字工具。横排文字工具，首先咱们可以输入 Ctrl A， 为什么不显示？这个地方因为咱们颜色跟咱背景是不是相同？输入完以后，咱们看一下字符面板。在这个字符面板里边，咱们可以调整。第一个是不是设置文字的一个大小，可以设置它大小，也可以设置它行间距。行间距顾名思义最少得有2行，咱们 Ctrl A 进行全选，可以调整它的一个行间距。底下也可以调整啥？是不是字符间距？也可以调整它字符间距。这个地方也可以调它的一个字符的一个高度和字符的一个宽度，这些都是可以调整的。咱们这个地方默认都是100%，都让它默认是100%。底下还有加粗、斜体，是不是全部大写？全部大写是针对英文来说的。看，咱们把这些取掉，你看全部大写，是不是全部大写？还有这个跟这个小型大写，看是不是字号小一点，这个字号稍微大一点，这就是它俩的一个区别。还有一个上标、下标，这里边的这些属性跟咱们 PS、AI 里边的属性是一样的。用过 PS 的同学都知道，这就是咱们的一个字符工具、钢笔工具和矩形工具。这3个工具统称为矢量工具，因为这3个工具是不是无论你给它画多小，然后再进行放大，它都是矢量的。今天的课程就到这儿。